大家好，我是亚恒，是一个效率敦、背亲、宅男等老主夫吃软饭都会蛀虫不务正业鸽子多会制作人点狗等第4个理由女权主义者无业游民游手好闲摸鱼制作人赶紧查快点查是一个独立游戏开发者。这次的经验分享主要讲如何用较低的成本去完成游戏的音效制作。首先必须先说明的是，我不是一个专业的音效师，这些音效的制作方法也是我自己制作游戏时通过网上学习和自己摸索得出来的经验，比较适合个人开发者或者没有多少经费预算的独立小团队。如果能够有足够预算，当然是聘请专业的音效师进行音效制作会更加好。不过就算是用外包，自己懂得一些音效的相关基础知识，也能更好的和音效师沟通吧。好的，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主题吧。虽然这个视频主要是说如何自己动手制作音效的，但毕竟我们都不是专业的音效师，如果能够找到现成可用的音效的话，何乐而不为呢？这里只介绍一个我最常用的国外网站，这个网站有大量音效可供免费使用，但是要注意的是，不同音效的使用许可是不一样的，而这网站中最常见的 license 有3种，分别是 Attribution、Attribution Non-Commercial 还有 Zero。简单概括一下的话， Attribution 是可以免费使用也可以商用，但是必须要注明音效的作者。 Attribution Non-Commercial 跟那个 Attribution 是基本一样的，但是不可以商用。然后 Zero 是最方便的，它是免费使用也是可以商用，但不需要注明作者，只是不能够说成是你自己创作的。我自己不是个律师，所以更加详细的话还是留给大家到参考网站上面去看吧。然后如果获取的音频完全符合你的要求，而且你的项目上符合上述这些许可条件的要求，那么你就可以直接免费使用这些音效了。但如果你需要对音效进行修改，那么我建议你尽量选用 Zero 的音效进行修改，只要你修改后同样沿用 Zero 作为使用许可，那样就是没有问题的。简单点来说，就是既然别人都能够让你免费随便用了，那么你用他人的成果加工出来的产品也是应该能够让其他人免费使用才对的。至于用 Attribution 等其他的许可来加工就比较复杂了，有兴趣的同学还是自己去看网站的说明会比较好，链接的话我会贴在概要栏或者是评论区的。如果没有找到现成的音效，也没有办法通过简单加工获得你想要的音效，那么就有必要自己制作了。要制作音效，首先就要获取音源。目前我觉得比较好的获取方式一共有3种。直接录取，那是适合一些现实感比较强的音效。拿乐器去录取，录制乐器的声音，或者是使用预先录制好的乐器的音效包。用合成器，适合一些比较卡通或者说复古风格的音效，比如说8bit 之类的就是比较适合的。由于之前制作的游戏是现实感比较强的，所以我使用直接录取加后期的方法是最多的。下面我就来主要说说使用直接录取加后期制作音效时的一些经验吧。这些音效都是我直接通过实物录制制作出来的，只做了简单的后期处理，主要是降噪、简单的调音、剪切、淡入淡出这些。如果你希望得到的音源在现实中是比较容易接触到的，实物录制是比较好的选择，这样做真实感毫无疑问是最好的。要注意的是录音环境，尽量选择比较安静的环境，如果情况许可的话，最好用上有一定降噪功能的麦克风。如果确实条件有限的话，在手机上面套上你的毛衣，也算是一种最低成本的降噪方法了。实话实说，毛衣降噪还是挺有效果的。有些物品相对不大常见的，就有需要找一些替代物来代替了。同样的，我们先看例子。人的大脑对于声音的辨识是很神奇的，一些来自完全不同物品的声音配上画面以后，人的大脑会自动将它们配对在一起。很多时候只要那个声音听起来有一点像那么回事，很多情况下就是可以接受的。所以寻找替代物的时候可以把脑洞开大一些。另外，对替代物的声音做适当的后期处理，也可以让玩家更容易接受替代物的音效，
例如最简单有效的就是将音调进行处理了。同一个音源只要改变了音调，整个音效给人的感觉就会完全不一样，这个更多就只能靠经验和感觉去慢慢调整了。有一些音效靠单个音源是比较难做出感觉的，这时候可以先寻找一些比较靠近的音源，然后看看它们的组合是否能够让音效更贴近你想要的效果。一般我自己的思路是分开考虑音效的高音部和低音部，如果一个音源出来的感觉是缺乏了低音，就找一个合适的低音音源进行叠加，相反如果缺乏高音部也是一样的。另外，如果没有办法准备那么多音源，甚至可以用同一个音源在调整音调以后自己和自己叠加，也能做出更加饱满的感觉。有一种说法，游戏音效做得好，就是让玩家觉得没有游戏音效。游戏音效是提高游戏临场感的重要手段，同样也是容易被忽视的手段。作为一个游戏设计师，懂得一些音效相关的知识，或者能够自己动手制作一些简单的音效，相信会让你的游戏增色不少。通过这个过程，你应该能培养出对音效的审美，哪怕最终决定使用专业的音效师为你的游戏制作音效，你也能更加清晰地表达自己的需求和辨别音效是否满足游戏的需要。希望通过这个系列的视频能分享一些经验供大家参考。在这当中我说的不可能都对，但希望能对你有一些帮助，或是起到抛砖引玉的效果。如果你觉得视频不错，请点赞、收藏、转发，让更多人看到。如果能关注我一下那就更好了。我是亚恒，我们下次见。